古希腊罗德岛太阳神巨像是世界七大奇迹中最为神秘，因为它只是树立了56年就因为地震而倒下，没有留下任何的痕迹，或者它正是因为历史短暂，但是就被世人这么多的离奇故事和传说而成为世界的奇迹。至今考古学家仍然没有办法确定它的位置和外观。传说巨像是位于希腊罗德岛通往地中海的港口处。希腊在历史上大部分时间中都是由各个城邦制的国家组成的，这些城邦国家在国界之外只是拥有有限的权利。在小小的罗德岛上就有3个城邦，伊利索斯、卡密罗斯和林多斯。在公元前408年，这3个城邦联合成为了一个区域，而且有统一的首都罗德。这座都城商业发达，而且和它的重要盟友埃及的托勒密一世存在着很牢固的经济联系，是重要的商务中心，位于爱琴海和地中海的交界处。历史上罗德岛曾经被很多势力范围统治过，深受战乱之扰，其中先后包括摩索拉斯和亚历山大大帝。其中摩索拉斯死了之后埋葬他的陵墓，后来亦都是七大奇迹之一，而亚历山大城的古灯塔亦都是奇迹之一，可见当时在这个地方的文明和传说有这么多令人不可思议。为什么这么多的奇迹都发生在时间相隔并不遥远的年代，而且还有差不多相同的领地呢？那或者只是我们众多疑惑中的一个，等我们都是去领略关于罗德岛太阳神巨像的传说吧。在亚历山大大帝之后，全岛又陷入了长时间的战争，常年兵荒马乱。公元前305年，托勒密一世的对手马其顿王国安提柯一世为了打破罗德和埃及联盟，带领超过全岛人口的40000军队包围了罗德岛，准备掠夺这个城市。但是他们从来未可以攻入这一座城市，因为罗德岛的人民经过艰苦的战争，想尽各种的办法阻止了侵略者快速占领要地，令到自身占据了有利位势。罗德岛居民最终击败了这些侵略者，保卫了自己的家园。公元前304年达成和约的时候，安提柯一世撤除对罗德岛的包围，而且舍弃了大量的军事设备。罗德岛人为了颂扬他们团结一致的精神，庆祝这一次伟大的胜利，他们决定用敌人遗弃的青铜兵器修建一座雕像，这个就是后来传说中的太阳神巨像了。巨像修筑了12年，高34米，和众所周知的纽约自由女神像高度差不多，只是两者的姿势不一样。巨像中空，里面用复杂的石头和铁的支柱加固。传说中巨像两腿分开站在港口上，傲视住过往的船只，船只可以从腿中间过去，可以想象到是一种几咁气势磅礴而生动有趣的场景。生长于巨像屹立时代的菲罗认为它的建造就好像建造房子一样，它的巨大雕像残片显示建造技巧之精妙不亚于菲亚斯的宙斯像。它的细部以大理石为结构基础，肌肤则是以锹铸铜片制成。它甚至是这样描述的：罗德岛巨像就像躺在海上太阳升起光华之处。可见当时的罗德岛巨像的形象有几咁光辉，啲人对佢嘅喜欢又系几咁极致。古代作家亦都有咁样嘅描述：巨像曾耸立此地，是与第一个太阳面向相对的第二个太阳。巨像冇留低任何嘅复制品或者系模型，只可以依据古代文献嘅记载而推测佢嘅外观。但系文献中只系将佢当作一件奇物，而唔系一件艺术品嚟描述。更加令人遗憾的是，巨像未倒塌的时候的样子根本就没有过直接的报道。事实上主要资料都是来自普利尼，他说最令到人赞赏的是罗德岛太阳神巨像，那个是卡雷斯的得意之作，他是亚历山大大帝宫廷内的雕刻家尼西波斯的学生。这尊巨像耸立了56年之后在地震中倒塌，不过就算是躺在地上的时候，它仍然是一件庞然大物，很少人能够用双臂环抱它的大拇指，每只手指都要比一整座普通雕像粗。而且倒塌之后，巨像断口处呈现巨大的洞穴，里面巨石累累，孩子们甚至可以爬入去玩。
传说中认为这座巨像是希腊人的太阳神和他们的守护神赫勒斯，以大理石建成，再以青铜包裹，之后更被用作灯塔。可惜大地震将这座巨像推倒了，只是留下巨大的躯体。公元654年，阿拉伯人入侵罗德岛，入侵者将倾颓的巨像遗迹运往叙利亚，由入侵的阿拉伯士兵敲碎，当作是破铜烂铁地卖了，之后就渺无踪迹，这就令到这个奇观的考察和研究更加困难，令到后人找不到蛛丝马迹了。然而研究分析显示，如果以港口的宽阔度和巨像的高度来计算，以上传说和设计结构都是不合常理的，因为巨像跨进港口入口必须要250米高才可以做到，无论是以金属或者石块来建造，跨立的巨像绝对没办法承受巨大的张力和冬季强风，而且倾倒之后巨像的遗迹也都会阻碍港口，所以估计真实的巨像应该是立于港口东面或者是更内陆的地方。至于姿势根本就不知道，到底是站立、是坐低，定是驾着马车，至今仍然是无人知晓。啲人所有有关巨像的描述都只是想象。今日圣约翰骑士团所建造的尼可拉斯堡垒就屹立在罗德岛港口的城墙尽头，只是旁边没了太阳神这个巨像。堡垒由古代砖石结构筑成，其中最有趣的是一些大理石块，它们最先是由古希腊雕刻家切割，但是耐人寻味的是大理石块不是方形，而是略呈圆形的碎块，每块都有微微弯道，或者它们就是罗德岛太阳神巨像的残骸了。